大家一定听过缴税是国民应尽的义务，不过有一项调查却发现，全国有多达44万名纳税人都曾经遇到过税务的争议。今天有民间团体建议政府要修改现行不合理的规定，让老百姓缴税缴得甘愿一点。原本在成衣公司当会计的黄小姐，今年六月接到国税局通知，说公司在5年前拿到虚设公司的发票，必须受罚，还威胁公司要写认罪协议书，否则罚金就要从1倍变成5倍。虽然最后连税带罚缴了近100万元，不过公司也因此倒闭关门，让她失业到现在都没有工作。你当初国税局为什么要发证照给这一家公司？那为什么你国税局又卖发票给他？那我们也是受害者啊。其实类似这样的案例还真不少。根据中华赋税人权委员会所做的最新调查发现，有44万名纳税人都曾经遇过税务争议。有立委认为，台湾的租税法条大多是民国初年订定，很多不合时宜。假如一个公司，他拿到一张不当的税单，他为了他的这个不明不白的税去打官司，可是，在打官司的过程当中，他银行的户头被查封了，那请问？他官司打赢了还有用吗？另外，民间团体也要求政府废止税务检举奖金制度，避免税务机关为了获取绩效奖金胡乱追查税款。由政府来支出1605亿的奖金，而且更严重的是，其中的1223亿。是完全没有法源依据的。对于民间团体的指责，财政部也有话要说。所谓税务人员的查税奖金已经没有了，那检举奖金还有，那是给检举人的。民间团体建议政府除了要修改不合理的租税法规，也要有纳税人保护法及保护官以及专业的租税法庭来捍卫纳税人的权益，这样才能让老百姓缴税缴得心甘情愿，政府课税也能课得心安理得。记者赖淑敏、邱福才台北报道。